嗨，大家好。之前一期视频在介绍075两栖攻击舰第3艘下水时，曾预测首艘075很可能会在今年海军节时官宣服役。果不其然，4月23日，舷号31的海南舰正式服役。但没成想，1个月不到的时间，热度就凉了。想想也只有003新航母或者轰20的露面，能够将它的风头盖过。没错，近期军迷的目光均被《现代兵器》杂志预售的第6期封面所吸引，原因当然只有一个。那就是万众期待的轰20。这张封面图以及内页中4张非常清晰的设计图被中外多家媒体竞相转载，并解读为是中国下一代隐形战略轰炸机轰20的官卸。而事实真的是如此吗？轰20的研制细节和进度，莫非已经到了一家国内杂志社都知道详细的设计图纸，并且还需要它来帮忙外泄的地步了吗？个人认为，事实恰恰相反。正是因为太过详细且异常清晰，它才不是真的。对于这种保密到家的重点装备，如果为真，根本就没有在此种期刊发表的可能。由于此条新闻已经登上中外各种媒体的头条，并被过度解读，带着质疑的我随即仔细查证了一下。首先，第6期的封面图和4张设计图并非来自同一期。我们注意到内页设计图左下方的7号为04，也就是今年4月的期刊。但在当时并没有引起任何轰动，直到5月开始的预售，一张 CG 图登上了第6期封面后，才被很多军迷和媒体注意。这位 Christine 黄更是将图片登上了南华早报的英文版上，并与轰20联系在了一起。而实际上，这一期现代兵器对轰20却只字未提。大家可能对现代兵器并不熟悉，它的主管单位为中国兵器工业集团下属第210研究所。何为兵器工业？它指的可不是所有的武器装备，而是狭义的兵工，即枪炮等等。换句话说，跟航空工业八竿子也打不着，更别提轰20的主研单位西飞了。大家千万不要与中国航天科工集团6院下属的210所弄混了，同样都是210，差别可是大得很。尽管航天科工210所主营火箭发动机的研发，但毕竟人家还是地处西安，如果要有机密信息外泄，反而比兵工集团的210更为靠谱。而兵器工业旗下的现代兵器刊登的战略轰炸机专辑，就跟此前关于航母歼20的文章一样，都是由编辑部面向社会大众的业余作者约稿而来，而其设计、外形、武器、性能等诸多细节，也都是业余作者的个人猜测。至于水准和预测的精准度如何，给大家看几个例子便会一目了然。这是2010年4月的一期，在2011年1月歼20首次露面的前9个月对国产5代机的预测，看起来就是歼10换了双发后的放大版，与正版歼20差别非常明显。要我说，其进气道设计倒跟飞天蛤蟆 X32有几分相似。这是2011年的第3期，在歼20亮相首飞之后又更新了一期，封面也终于换成了正版歼20。而2014年对于国产航母山东舰的预测则更为离谱，75000吨加蒸汽弹射，结果实际出来的却是辽宁舰 Plus。 类似的偏离准星还有中国版1124格里莎或者直10，我想资深军迷应该都有记忆。现代兵器被打脸的实例比比皆是，就不一一举例了。总结一点，如果中国新型战略轰炸机轰20想找人奉旨泄密，现代兵器还真的排不上号。这位业余军事发烧友所设计的 CG 图，明显是以 B2 为蓝本，再加上个人的臆测进行的增补或修改，其实跟轰20真实的设计和样貌没有半毛钱关系。所以以此为依据，对轰20的气动外形、机动性能、隐身能力或者能否超音速等等细节进行分析，就变得毫无意义。如果大家轻信现代兵器和这几张军事爱好者所绘制的 CG 图去侃侃而谈，那就跟台湾的所谓名嘴同样水准了。没错，台湾电视台不遑多让，随后果然立刻做了一期节目。这个名嘴的身份竟然还是一位前空军副司令。那现在红史，你看它这一个现代的兵器，它是6月份的，这是6月份即将出版的，它对岸的一个军工的一个杂志，对岸出来的。它现在就先开始介绍的这个轰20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外观，对它的外观这样子，很熟悉，对不对？跟美国的 B2A 啊，跟 B2B 啊很像啊。那个就是我们叫的幽灵战略轰炸机，这是山寨版。我认为它相似度，我们这样一看的话，90%是一样的。你看到没有？另外一个我们知道它是没有垂直尾翼，没有垂直尾翼的飞机的动作非常的
不灵活，不是不灵活。所以攻击的时候很容易遭受攻击，很容易。他的万一要躲避的时候，飞弹或者是别人的这种战斗机的这种近距离攻击，他没办法躲避。他只要被目视之后就没办法逃掉了，这是他的一个致命，因为他没有垂直尾翼的飞机，他空战的动作是非常钝重的。此名嘴仅仅根据几张业余爱好者的想象图，竟然分析出了轰20的雷达反射面积、最大航程、载弹量和最大速度等诸多指标，能力还真是惊为天人。这些数据哪来的？这位来自台湾、曾经在电视台里实习的妹子给出了答案。所以我就在某电视台找了一个谈话性节目打工，名嘴他们就会来啦，就把脚本放给他们，然后请他们看一下，知道的呢，他们就会自己说；不知道呢，就给我背。果不其然，惊为天人的原来是电视台里的小编。人们都说台湾是名嘴治国，看来实则为小编治国。每当中国大陆发生大小事情，台湾电视台就会第一时间跳出来叫嚷，为什么呢？随后的一位来宾给予了解答：会咬人的狗不会叫了，如果一天到晚叫的狗不会咬人了。给自己诊断的挺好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，只叫小编相许。一期现代兵器杂志的封面，几张以 B2 为模板的 CG 想象图，竟然引起如此轩然大波，还炸出了很多伪专家。轰20在军迷心中的地位可见一斑。那么轰20究竟要设计成什么样子？它的战略目标又是什么？我在此前的视频有过详细介绍，没看过的朋友可以去看一下。开加力后能否超过 F-35的 1.6 马赫，始终是我关心的第一指标。至于像不像 B2，根本就不重要。好，说了这么多假的东西，接下来给大家看点真的。这是外国卫星近期在南京六合马鞍机场以北约1公里处拍摄的画面。如图可见，跑道非常的清晰。我们将地图放大，可以清晰看到一块停机坪和一个新型机库。这是哪里呢？我们打开谷歌地图，来到南京六合马鞍机场，看到它的东北方向有一处红色顶部的建筑，它的上方刚好就是刚才看到的新型机库的位置。当然，谷歌地图的版本比较老，跑道和机库还没有建好。经过测量，跑道长度约为1公里多一点，而宽度约30米左右。显然，这样的距离和宽度并不适合大型轰炸机，尤其是轰6的起降。下面六合马鞍机场3500米的主跑道明显更为合适。我们知道，南京驻扎着我国东部战区空军第10轰炸师的2个团，机型均为轰6。考虑到与主体部分通过1公里长的跑道连接，又新建额外的机库和独立支援设施，东北方向的这块区域很可能是为机密程度更高的计划所打造。那会不会是轰20呢？再来到百度地图，与谷歌相同的位置，可以看到新型机库和停机坪已经建成，而且从卫星拍摄的角度可见，这个机库也有一定的高度。经过测量，长度为84米，宽度为74米左右。而从六合马鞍机场跑道上停着的几十架轰6和下方绿色的机库来看，周边尚有大片空地，所以东北方向的新机库显然不是为轰6所建。因此也印证了刚才所说的机密程度更高。但由于目前都是间接证据，到底是不是为轰20量身打造，暂时还难下定论。自从2016年9月1日空军司令马晓天首次证实中国正在研制一款新型远程轰炸机开始，轰20就一直成为热炒的话题，但却始终蒙上一层神秘的面纱。而且由老旧图16发展而来的轰6系列已历经 N 代，前苏联退役老兵访问时的一句“你们现在不用图16了吧”也确实扎心。为了避免此种尴尬，军迷们对于轰20的期待值几近爆表，但也不要奢望会像东风17那样一亮相就服役。试想 J20 从首飞到服役尚且用了6年之久，轰20这个时间省不了。但我还是希望不要被2018年观看飞行表演的这位小朋友所言中，等他长大了还要开着轰6去保卫祖国。去年央视国防军事频道放出了被大黄布遮盖的轰20宣传动画，以及首次标出了明确时间2021，我们期待。今年有什么大事？当然就是建党100周年和随后的8.1建军节了。那么在此7月8月前后，军迷们都期待会有惊喜出现，会是航母003还是轰20呢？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